大家早，看到没有？现在婷姐还没有上妆，还没有化妆，刚擦完保养品，然后准备上妆，然后去上班了。然后今天婷姐要介绍什么呢？婷姐呢，因为不太喜欢浓妆艳抹，然后喜欢淡淡的妆，所以婷姐平常呢就用这个 CC 霜。这是我的最爱 CC 霜，为什么呢？因为 CC 霜它很自然，很贴肤性很强，然后而且呢，用这个 CC 霜呢，我只要用一点点，然后就可以画出就遮瑕度很高，然后皮肤的那个质感会非常非常好。所以呢，一直以来婷姐就很喜欢用 CC 霜，然后画很淡的妆，然后感觉好像裸妆一样。所以呢，你只要用一点点，看到没有？只要一点点，其实就这样子一点点，差不多了。然后呢，就如果不够再用了哈，我先示范半张脸，有没有？哦，你看这个笔真的很方便。然后就这样子，啊，就这样刷，刷整脸。没有，就这样刷，就很均匀的刷，很简单。刚好我正前方就是一个大镜子，我就这样子刷。很好看，有没有？上妆的时候尽量这样刷，很方便。有没有？就看起来气色非常非常的好，有没有？就眼睛你看还没有上，就没有遮住了，这个下眼袋的地方已经遮住了，好吗？就我刚刚弄那么一点点不够，原来我脸还挺大的。好的，然后这样子轻轻的上，其实很快的，有没有？这样子，轻轻的上。啊，眼睛也是一样，轻轻的上。特别透，我喜欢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真的很透，很透气。上班的时候不能画太浓，会觉得压力很大，因为那么多那么长的时间，所以我尽量画比较淡的妆。好，我们把整个脸都上完之后呢，我就去画一点点淡妆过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如果没照镜子，婷姐是不会化妆的，对着镜头比较不好画。有没有？CC 霜的优点就是怎么样呢？就是很清透。但是呢，有时候很多人会说：“哎呀，很清透，又担心它这个着妆就是覆盖，就是遮不住，遮瑕效果不好。”但是 CC 霜真的不会，它遮瑕效果非常非常的好。看到没有？好了，好了，差不多了。好，我去把整个粉底打好之后，再给大家看。好吗？